吗？然后会摆的，下次再学啊，下次再学啊。好，拜拜。现在要打电话吗？我还没打，好，我打。礼拜一10点到10点。好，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兴趣。这全部都是那个徐先生，对不对？8G 的。不是，不是。82的不是，那其他是。这两个。按键都是有像的。都跟 S2 来换的。换。他有个估摸。真的。那叫我把他原本的保贴贴到他新的那里来。送了一种有。他不要啊。它亮粉。没有，那个金属更好的啊。哦。那个。抽屉。把它移过去，贴的刚刚好。那个金属更还可以折700。所以要给手里的，你要把它放在一个抽屉里面。你在袋子外面有写？还没，我就固定那个抽屉就丢走。拍下来的吗？啊？没拍吗？拍什么？好的。我发现我这里面赖的朋友很少。对啊。为什么？要重新加吗？因为你这里面电话不好，怎么样？我把它移过来了。哦，你移了，那就给他重新跑一次啊。因为昨天的时候电话簿是空的啊。为什么这个不能按？它好像是开网页的时候才。应该是坏的吧，因为这个灯没有亮。我也是这么想。对呀，所以这样子，所有的那个你看过的东西都不能关。不能关什么？就是像有开过的城市啊，不能关。没有，它是开网页的时候才。那它那个不城市，因为我想说我要关注。
天气忘了装。不是，它这个扣压不下去。你要不要吃啊？没吃地瓜。刚刚在这里没有。不是啊，是我朋友。没吃地瓜跟叶兰下面。刚说那个女生的声音好甜美。哪一个女生？跟你们去喝咖啡那个女生，一个小孩的妈，我们几个小孩的妈妈。小孩子读台大。这么大啦！他刚刚讲话，我们都吓到了。他就那个 YouTube 还没搞定。还没。一家没有继续，一家642个。好了。你用设定自动加入好友。对啊。642个。然后好友好多人。这样传影片吗？没有。没有。好了，他都会这样。